输入电压过高损坏的。那么这个34伏加在这个管子的漏极，这个管子呢受这个芯片控制，这个芯片的型号是2842，2842跟3842一样的啊，3842是民用，而这个2842它是工业用的。当这里这个2842得电之后，这个管子它带动这个变压器工作，那么从变压器的次级输出12